接着那个费米子的那个部分，这周我把这个前面这个直接探测的这些基本的东西给加上，就是加上一个考虑一个这样的有效散符，然后怎么用这个有效散符联系到这个 spin independent 的这个 clock session。然后，每一个模型，我把这个需要用到的这个三线性的这个算符给写上。直接看后面，就是每一个模型都画了一些图。第一个是这个单态加这个双重态的，第一组图是这个 STU，就是算出来的 STU 随着这个 Y2 比上 Y1的一个变化，然后当然要固定一些参数。这里这两个图的区别是在于 ms 小 md 大，就是单态的那个质量参数小，双重态的质量参数大，然后这个是单态的大，双重态的小。Y1都取成一样的，然后这两个点都是蓝色和这个绿色消失的点，就是这个有 custodial symmetry 的地方。然后反正在远离这些点的地方 ，T 和 U 会变大。然后 S 的话，这个就是它比值为零啊，就是说那一点 Y2 为零是吧？对 Y2 为零。Y1一定不为零啊。哪个？就是它做分母的那个 Y1。Y1我们这里固定它为0.5。对，我们取定了这个 Y1。然后 S 的话也没看出来有什么特别的这个。那比如 Y1那个很小的那个时候，你有没有考虑它的参数空间？Y1很小的 Y1和 Y2，没有。其实 Y1、Y2 在这个模型里面相对比较对称，所以 Y1、Y2 的话，可能还是它们相对的对称。对，就是这个相对的关系可能就比较，差别会明显一些。所以这里就画一个它们相对的这个大小关系。对，就像这些好多这种类似的作图啊，那个小师弟有时候就可以 check 一下其他的情形啊，比如Y1比 Y2的这种作图是吧？就是有时候各种情形，就是说有时候你没有你觉得想当然有可能可以忽略的，就可以让大家去 check 一下，对，可以会有说不准的时候，有时候它还有一些不同形状的东西。对，而且其实像费米子这种，它的这个 ms 和 md 这些质量参数给取负号，然后说不定它们相对之间有个负号关系，也会有一些差异。对，就是那些有时候可以让丹阳再去重新做图试一试啊，画出样子来看看。它比如这些标签那些倒是可以以后再加啊。然后第二组图是一个这种二维的这种图，画了是固定这个 Y1、Y2 两个Yukawa 偶的常数，分别是这个一个是一个 custodial symmetry 的一个情况，就是 Y1 等于 Y2， 另一个是没有这个 custodial symmetry， 取了不同的这个 Y1、Y2， 然后MD、MS 平面上面可以看它们的这些限制。这个 Lux 加 Panda X 这个就是直接探测了，它主要排除的就是这一片区域。然后，而这个 STU 限制呢，它是排除它的这个曲线的这个左侧，所以它们主要是排除这一块。
可以看到它相对排除的区域是比较互补。这一块区域 Lux 和这个 PandaX 这个实验没有排除的一个主要原因是，我这里其实还没写，但是我发现那个余交焕他们那篇文章那个是有讨论的，就是对于 custodial symmetry 的这种情况下，当 ms 大于 md 的时候，其实就是这个的左上三角这一块，这种情况下，它的那一个与原子核那个就是通过这个暗物质通过这个交换 Higgs 的这个与原子核发生相互作用的这个耦合是等于0的，所以就相当于它不会受到这个直接探测的这个限制，就是这一块它没有这个是有原因的。然后这个呢，因为它不是一个 custodial symmetry， 所以相对的在这一块会有一些这个被排除的区域，但是因为可能它相对于这个 custodial symmetry 破坏的不是特别明显，所以这个区域就没有长得特别大。如果再设大一点，可能它就更大一些。这是单双重态。然后这个双重态、三重态，这个是我觉得是有点奇怪的，但是还没有想到有什么原因来解释。就是可以看它这个图，长得和前面的那个模型明显不太一样。这个 STU 这个曲线的话 ，T 和 U 的行为倒是跟前面很接近，但是这个 S， 主要是这个 S 的话，它行为就挺奇怪。比如说，它在这个y2为正的这一边呢，这个 S 就很小，S 就很小。相比较于前面那个模型，你可以看一下这个 y2为正的这个区域，它这个 S 是会越来越大的。这是一个不太一样的地方。然后另外就是在负的这一边，它这里有一个这个尖的这个凸起，这个凸起我看了一下，它对应的是这个质量几乎消失的地方，就是说你这个对角化那个质量矩阵之后，它那个最轻的那个粒子的那个质量就是很小，可能什么0点几 GeV， 相对于其他那些100 GeV 就很小，所以可能那个刚好取这个值的时候，这个对角化那个矩阵可能刚好对角化出来有一个0左右的这个值，所以我只知道这个点跟那个有关系，但是到底这个0的这个怎么引起这个 S 那么大？但是它还会往上翘得更高吗？还是我觉得应该是会的，但是因为我这个分辨率不是很高，就是这个分块的那个，所以它可能就截断在某个地方。但是应该是存在某一个，如果你分的足够高，应该是某个点，可能它的那个质量完全消失。它是一个起点哈。对，当然有可能因为 STU 它那个可能这个 S 会给出来一个什么 log m 的平方的一个什么比，可能这种东西会导致一个发散。我猜可能是这样，但是这个的原因其实还没搞清楚。其实越是这种非同寻常的东西，其实物理上是越有趣。对，要思考一下。然后这里有个奇怪的，就是这种奇怪的行为，我觉得跟这个前面这个图的联系主要就在于在正的这边 S 在这里好像变得越来越小，就是也不是说越来越小，就是很小，相对于前面那个模型的不同，所以导致这个图跟前面的也不一样。比如说这个 custodial symmetry 的这个情况，你会发现这个 Lux 这个呢排除呢跟前面那个长得几乎一模一样，只是有一些边界有一些挪动啊之类的。但是这个 STU 的这些排除线就像这一块它就空掉了，就没有被
被这个 STU 这个限制，而这个你看它这一块都是被这些很好的限制掉了。这个还没找到到底是为什么会这样。看一下在这一块附近，反正这个主要是 TU 其实都小，主要是 S 的话呢，前面那个模型的 S 会大，但是这个模型的 S 不知道为什么就是小，所以主要是没想到这些模型它有什么是2、3重态是这个是？对，2、3重态是这样，因为后面看这个3、4重态和前面的那个1、2重态很像这个图。就是这个图又跟不一样的地方是在于，这个的 S 它会在负的这边会跑到负的。那个宇兆焕以前做的3、4重态的那个差别大不大？这个就是那个3、4重态。他们这个就是3、4重态。这个就是3、4重态。就是他们做的这个是吧？对，他就是一开始写的这个程序也是基本上他写的。就是这个。对，然后我是把他这个程序改成了前面那2个模型。OK。然后。这个，不过这个的 S 呢，它会变成负的 ，S 它会变成负的，前面的那个前面的这个2个模型 S 都是正的。这个错了，这个不同之处显然就是，当然这个 U 它也是正的。这个模型 U 也是正的 ，S 也是正的，但是那个呢？那比如4、5重态有没有人做？4、5重态可能没有，估计没有人做。3、4重态可能也就宇兆焕他们先做的，所以4、5重态估计就更没有人做。那比如就是说3、4重态更小的，就比如2、3啊，比如1、2啊这些，还有没有其他人？其他人可能没有做 STU 这方面，就是可能做了我看他有引文章，应该是有人做过这个前面这2个模型，compare 一下。对，但是不过像 CPC 这些，他们肯定是没做的。对。像 CPC 这些 STU 的这些限制，他们肯定没做。但是模型是有人考虑过。然后，主要这个是 U 和 S 在这边，它会变成负的。然后，S 和 U 这个。它这个是他以前的作图，还是你重新又做了一遍的？重新做了一遍，主要是改它文章对上了是吧？改变它参数。因为确实是，你要重新的重复一下它的作图，跟它发表的结果对一下，这样你做的就可靠性更高一些。如果你重复不出来它原来的那个东西的话，不，这个程序就是这个3、4重态就是宇兆焕给的程序，所以这个模型我基本没怎么变，只是换了一些参数，主要是把这个让这个 STU 看起来它那个排除的区域大一些。没有考虑 CPC 是吧？对。他当时是这个模型考虑了很多东西，但是没有考虑 CPC。这个模型他画了很多图。对，像水离子的话，离子确实是稍微还简单一些没有那么多复杂的自相互作用式对。但它这个，S 的行为是解析上我感觉比那个标量的那几个模型要难分析，所以这个 S 上我解析上还没想到怎么去分析它的这个行为，因为表达式写出来了。S 的表达式是写出来，但是它很复杂的，就是而且是用那一堆积分的那个函数的那个形式。像标量我直接用有效算符可以分析，就直接用那个有效算符。这个的话我也试了一下能不能转成有效算符，但是这个图太多了，所以这个 S 呢，我估计它的这个行为，在这边变负的这个行为的一个原因是，
考虑那个有效算符的时候，这个4重态的这个东西，它比起那个双重态，它的表示要高，所以在连接这个 W 的那个线的时候，它的这个系数大一些，所以有一些这个会导致负的 S 的这个图的这个系数变大了，导致可能会使得负的那个贡献会大于正的那个贡献，就只能比较粗糙的这样想。差不多，我就是这样分析一下就可以了。就是说如果实在，比如解析的那个表达是你写出来了是吗？表达是写出来，但是我是希望用有效算符去分析，因为表达式太复杂，感觉就比较难看出来它的那个。原则上，它非名词应该也可以基调非名词，也可以写成有效算符的。是，但是非名子的这个感觉它对应的图太多了。对应的图太多了吗？对。所以感觉。你直接从拉格朗日这样出发呢？是也要算一圈哦，算圈的话。对，它都是一个圈产生的。圈的话，其实也是 trace 那个叫做 log determinant， 就是我基调上对名词。它或者是也可能可以从它完整的那个表达式出发，不过就得把这个就是前面的这些，因为我这里都用这些什么 J2啊，什么 B0啊这些函数去表达，可能我就得把这个具体的做一下近似，把这个那个极端的情形嘛。比如你这不是有若干个 K 啊什么之类，看比如说重的起最重啊，轻的起为0啊，这种就是说极端的去那个近似条件下去判断一下。这个可能对，我就得把这个具体的这些函数给近似或者是更完整的把它写出来。对。然后再看一下这里面还有一个复杂的地方，就是它的这些 A 呀、P 呀这些东西，它是包含那个对角化的那些矩阵元，然后还这个中性这个还都是一些3×3的这个矩阵元，所以可能也有一些 custodial symmetry 的情况可能就化简一些，就是说它可以有一个解析的这个，就是可以表达成一个比较容易看的形式。所以我想比较可能的分析方式是把这个完整的写出来，然后我们只考虑 custodial symmetry 的那种情况。对。然后简化的情况看一下。对，然后那个这种像偏离这个 custodial symmetry 的这个，我可以理解为就是从这个 custodial 是这个，主要是这个。是从这个 custodial 过渡到这个东西的时候，因为它确实感觉就是一个过渡了，这两个慢慢的演化，这一块再接上就成了这个图，所以这个可能就从考虑类似于从这个破坏一点这个 symmetry， 然后过渡过来的情况来理解，所以主要是解释这个情况。这个情况呢，这里的行为如果能够用那个完整的那个表达式解析的。绿色的就是排除掉的是吧？绿色框框的。绿色是直接探测排除，已经被直接探测排除了。对。所以像这些呢，不要做的特别细，我觉得。初步的像已经做的，我们就达到这种程度，已经挺细的了。总结几个要点分析一下，我觉得差不多就可以了。我们那个今天有一个微信群，就是气象组跑到清华去演讲，讲他那个Panda X 的结果，我就一言了一下，我说Panda X，我预测它会永远都是0结果。然后韩涛他就说 ，Higgs 在发现之前也是0结果呀。确实是这样，但是我自己感觉那我就跟他们说，我觉得暗物质可能是存在，但是呢，它的存在方式可能跟我们现在目前多数人认为的方式是不一样的方式。真正将来人们发现它的时候，你会发现从来都没有人预想过的东西。
所以真正的科学问题，像这些问题，我觉得大家把它当成一个练习，快速的去上手做一下粗糙的一个东西，当成那个学习一些这种比如做图啊、编程的技能，尽快的把它给粗糙的差不多就可以了，不要做的特别细啊，因为我们有时候要留一点时间去想问题。真的就是说，暗物质究竟是什么样的东西？它是不是问不之外还有没有是别的东西？一定要思考。你如果懂得了思考，你将来才有可能成为爱因斯坦这样的人。我们有时候还真是要想一想，这样做的东西，大家我们可以把它当成一个是 exercise 啊 exercise， 在这上面，做到一定程度就可以了，不要太花时间，好吧？尽量的就是说，比如表达复杂的时候，再近似看一下，还原到一个简单情形，如果可靠的话，我觉得就可以了。啊，有时候，因为像我们这些模型，你如果真把它当真的话，我这个都不太靠谱，是吧？就是一个 exercise 嘛 ，exercise， 我们尽快的把它过一下，真的去想一想暗物质到底是什么，或者是一些其他真正的科学问题，好吧？我的想法就是这样。大家在这个 exercise 方面，你真的把一辈子都是做这个 exercise 的话，你永远不可能成为爱因斯坦这样的人。有时候，真要留一点思考的时间，好吧？陈峰这个做的还是非常好，就是后面的一些工作呀，包括陈峰现在做的，当然可以重复的去 check 一下，因为你在这个基础上，你将来还可以再做一下四五重态啊之类的东西，对吧？这个基础上就是说可以做一些推广，因为就是可以做一些这些系列的文章，因为这个方面已经推进到前沿了，这个方向推进到前沿了，你就应该出一堆成果，这样比较省劲。还有什么？大概就是这样。就是现在主要就是这一块，不知道能不能解释。如果能解释，再把它写进去。对，差不多。对，你就思考一下，就把它就是说回归到简单的情形看一看啊。对。或者是你把这个问题跟众会单阳也讨论一下，有时候他们也可以帮你想一想。因为有时候光靠一个人想，有时候是。有时候你把这个问题帮他们摆清楚的过程，搞不清楚搞不好你自己就把它弄明白了，所以